我觉得从宋焰这个角色来说，以他为代表的消防员这个群体啊，让每个人呢都可以安稳地感受人间烟火。其实我自己也喜欢人间烟火气那种感觉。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。这个烟火气并不光是物理上的，是有情感在里面的，是这样磨合出来的。那其实我们也是在边拍摄边创作，把这个故事从职业化里面。 从天上拉回到家里来，拉回到饭桌前。家长，等你好消息！<laughs> 这一部分的生活，我们务必要接地气。出勤的时候是一丝不苟的，但是生活当中也要表达出他们生活的这个接地气儿啊。 来吧，消防员那种对家人、对亲人的思念，是特别让我触动、啊。那牛肉就是你爸炒的，吃吧。老师，我们这代人，他就这代人的这种人物质感可能通过那么几下子就能展示出来。我觉得我们这次的美术置景特别特别的厉害，找到一个天台，它的下边是一条蜿蜒的一个铁道，然后远处是远景的城市。 漂亮，我好喜欢这儿，你知道吗？我想在这一辈子不出去。种了很多的草和花，去拍这场戏，你会觉得不光是拍戏的人，还是角色都圆满了。来、嗯、，OK，挂，来，谢谢大家。好、哦，谢谢。你好幺幺九，9, 请讲。全部全。 我去找人！快、啊啊、走！快走！和平年代跟生死最相关的两个行业，一个是消防，一个是医疗。前期去采风的时候，实地去观看了消防站的所有的工作和生活的这种生态，这是最重要的。这么厚吗？然后对于曲庆的医疗这块呢，有医疗专业指导在旁边在辅助在教。一,一二三，尽快的。 训练出来，让他们成长起来。剧组有带我们去消防站，可以说是体验消防员的这种生活吧，他们的训练等等。来，一二三，登放！哎，<对>哎，你、哎，你该脱展啊！来，接着跑，走起！ 几乎每场救援，我都是认为是非常非常难的，也都是印象深刻的。基本每一个场景，我们都是自己就是手工土刨去做的。地震救援的场景，第一次走进现场之后，想到哇，真的就是完全体现了那个地震真正的场景，我觉得是非常震撼的。第一次就是离得那么近，然后去感受。放放放 觉得这种真实感可以帮我迅速的找到这种绝对的状态。我觉得我的《人间烟火》里面是一群一直在奔跑，然后寻找自己本心的这样一群人。他们真的是为我们的平安健康付出了很多。 哥，哥！我希望你们都看清楚，也想清楚，我们每天努力训练是为了什么？是为了守护咱们老百姓的人间烟火。